有还有交通的秘诀。那你交通的秘诀已经读完的哈，下一本就是带导的秘诀，外面都有哈。张刘那是已经绝版的书，张刘特别在帮我们再去印。好，那这些都是教会非常宝贵的资产。那我们若是好好使用，对我们真的非常大的帮助，也会省去我们很多不需要的这个迂回的路。很多弟兄姊妹在生命的事上愿意操练，但是自己凭空摸索，你看就是很多的例子，对不对？那你想这些弟兄们相关的列，这是教会里面连弟兄都非常推崇的，我们中间很少出版别人书，这是很重要的一本啊。你知道它的分量是非常有价值。那上次我本来想把这一本我不知道读过弟兄姊妹，你有没有读这一本的，就是交通秘诀的引言？你们有读过吗？其实这篇引言光是这个引言就已经叫你读过之后真是扣动你的心弦所以如果你手中有，可以拿出来看；没有没关系，我读给你们听这本书的这个引言，他说到亲爱的弟兄们，我越想到全世界信主者，就是弟兄姊妹这个基督徒，我越想到这些人的情形，并为他们祷告的时候，我就越深切的相信说，基督徒生活这个属灵生活情形的低落，乃是由于他们不认识神带领人悔改归向他的目的，就是使人能够在地上能和在天上的父天天有交通。所以在这里重复了好几次，等一下我都会读，一再的重复，天天，听不听得？我们为什么说这是定时的祷告？天天，而不是随性，也不是你想起来就有，没想起来就随性，乃是天天我再说一遍，穆安德烈在那里祷告的时候，他就想到神的儿女就好多这属灵生活情形的低落。弟兄姊妹，你有没有的时候觉得低落？我绝对不是说你来不来聚会，我绝对不是说你有没有参加教会各种的行动。我告诉你，我们属灵情形的低落，那因为晚上是办一个成全，那我的话就直接一点、坦然一点，大家也不要介意。这个我们属灵情形的低落，不是因为你来聚会没有，我们来聚会也来了，但是你看，光是看每一次我们的聚会开头的时候，你看你等我，我等你，那叫低落。大家阿门不阿门？说到办事情，我们可能也都愿意做这个做那。因为好像一到聚会中，特别是聚会每次开头的时候，我们开头很自然是以祷告开始。你看，我们一聚会坐下来开头祷告，好像大家那个低落的时候，对不对？你等我，我等你好像到最后非要某种人或者某一位开头祷告。你看，还有比方说我们弟兄姊妹出去吃饭开头总是得谢饭。一到谢饭，我有的时候真是，我非常不喜欢这个人，就是一到吃饭，张天为我们开头祷告，为什么我不懂为什么，我完全不能理解。张天不在，他按圣位就谢弟兄，谢弟兄不在按圣位，那就请赵弟兄。弟兄姊妹，你看他们刮的，几乎次次都是这样。那当然，有的时候我不小心也在，所以我有的时候我跟你讲，这个，你觉得正常吗？正常，怎么会有人觉得正常？那你觉得正常，就说明你非常不正常。比方说今天55，对不对？请我们大家吃个饭，我们弟兄姊妹一起到55家，对不对？这个我姊妹，结果呢，等到要人说谢谢的时候，我们都不敢开口说。我们要不要谢谢55？要。马上说要，我们都可以。那张弟兄来代表。张弟兄不在，那谢弟兄，因为你谢谢。我问你，我们以做人来讲，这个是不是很不正常？大家都不回答我。我问你，正常不正常？正常不正常？对不对？还有那就是张弟兄勉为其难替我们谢谢，我说谢谢你谢完之后大家就像木头一样也不会。
那还要张六，可以的，哎，该你了，该你了，完了该你，哦，然后正面说，哦，吴师傅谢谢，啊，吴师傅可以，哦，然后吴师傅谢谢，你看我们这些人是不是有病？哎，怎么都不回答我？哎呀，阿门。那你看我们连吃个饭怎么祷告都这么，这就是宗教。哦，那我再问，假如你就是主耶稣，你就在天上，对不对？一群圣徒在地上吃饭祷告的时候，你推我，我推你啊，你推我，我推你，哦，不会祷告我今天领了我头痛，终于勉为其难推了张丢，他也只好因为身为长老，这就代表我问你，假如你是主耶稣，你坐在天上，你听这样祷告，你开心吗？对啊，连他都摇头，所以明天我们一起吃饭，你开心？啊？什么？啊？带弟兄姐妹带弟兄带啊，没有这回事，没有，这都是我们的宗教观念。所以你看，我们还是有宗教观念，对不对？你看，我跟大小家回到家里了，谢爷爷请我们祖孙3代一起吃饭，对不对？我跟你讲，其实谢爷爷最爱听的还不是你的听到弟兄啊，把你爸爸带，反而是小孙子爷爷，谢谢你。然后你看谢爷爷最开心。这叫对不起啊，宗教观念。我们连聚会也是一样嘛，为什么要等？我真的不能理解，对不对？那为什么要等？对不起，这就是这里说属灵生活情形一路。弟兄姊妹，你千万不要以为说我们都有来聚会啊，我们都来了吗？啊，对不对？啊，我们来聚会了，我们也要这聚会该做的都做。但是我想同一件事，聚会中到底有没有主呢？我们来聚会到底在接触什么呢？或者在与谁相会呢？为什么做其他事都还简单？比方说，今天往往在某一个开头大家声言啊，有时候难免比较冷一点，到最后哇，你抢我抢，抢不完就抢。但是对不对？这个都还不一定见得能证明你属灵信息。祷告来证明，对不对？所以就不要觉得这是小事啊。那莫安德烈他就说，哎，他一看到这些今天基督徒属灵生活情形的低落，他里面是满了感觉，不是问你出去传福音，不是问你啊每一天读经这个读书报追求这些都不是，对，因为这些都可以不必跟主直接发生关系。你热心了，你火热都去做，但是我也可以肯定告诉你，如果你没有跟主直接发生关系，你这件事也做不久，而且做不深。那刚刚那个祝姊妹讲的那个，我是觉得非常宝贵。连这样一本书是非常脍炙人口的书，他读好几遍，我就是要讲这个。就是这本书，我跟你讲，事实上你要，这个一个月就读完一遍。你如果慢慢开始第2个月再读，你要从第1天就不要读完了。不要读了，根本你如果借着这个来操练女主交通，根本读不完的。你不要看1天，这就这么1页半，对不对？你大概读个1小段，哇，你里面就很多可以跟主交通，对不对？或者读多一点，那下一个月你开始你就继续从下一段开始读，你这个我有记住。即或你读了好几遍，如果你的属灵的情形是活的，是新鲜的，他不会读厌倦的。上次我不是在这里讲吗？中国人吃米饭吃了5000年了，对不对？你今天晚上对不对？你今天已经吃了3、4米饭，明天早上不是又要来了？你会不会看到哇，又是饭我已经吃了40年下来吃了几万顿哇，还是饭，那不是饭有问题，是你有问题，对不对？是你属灵的情形低落。有的人吃饭吃得非常厌倦，谢兄，对不对？你是我们您有70岁了。60多，超过70多岁，那我们中间大概算真的，可能还有70多岁吃了70年米饭，这不知道怎么算多少万顿了，对不对？你有没有立定决心？我明天开始我不要再吃米饭，没有，对不对？我厌倦，就跟谢师傅今天回来，谢师傅，我老实告诉你。我已经非常厌倦，是因为爱你的缘故，我不忍心讲而已。所以我勉为其难继续吃下去。但是我跟你讲，我已经无法再忍受，我今天立定决心，郑重的告诉你，明年开始我们家不要说不准吃米饭，看到我都不要看到。我们家1厘米都不准看。
好，会不会有这种人？他点头啊，不可能的。哎，他是光的。我昨天讲，我又没时间讲我的信息纲了，我赶上，因为光这一年就太早了啊。好，我们继续看。他说啊，我深信基督徒属灵生活情形的低落，乃是由于他们不认识神带领人悔改归向他的目的，就是使人能在地上能和天上的父天天有交通。连今天都是一样，我这一讲就有感觉。你看今天为什么社会不健康，家庭不健康，就是爸爸天天外面疯狂劳苦的赚钱，出门的时候还在那里想，回来的时候孩子已经睡着了，懂了？这个家有没有爸爸在？有，对不对呢？但是这个爸爸家啊，好像形同没有爸爸。所以现在那个亲子专家都说，爸爸无论多忙，每天要跟孩子讲话。那这个社会不正常，是爸爸不正常。那今天我们属灵上不是爸爸不正常吗？我们阿爸父没有天天忙着赚钱啊，忙着要去啊，然后买股票，忙着要听见。他真的很闲，坐在那边天天等着大家来祷告。是我们忙得不得了，对吧？我们忙得不得了。所以你看，所以这个社会如何因着这个家庭不正常，整个社会不正常。弟兄姊妹，今天我们也是一样。若是我们每天没有分别一段时间，好好跟父神说一点话，我告诉你，你这个基督徒是不正常，不可能的。那扩大一点，就是神的家，神的家怎么会正常？我们得罪高雄3000多人，周一次到会，多一点的6000人，经常约6000人，对不对？这么6000人，这么一个庞大的家庭，我们忙啊、进啊、出啊，然后聚会啊、侍奉啊，但是这6000人里面有没有这个600人10分之一，600人，对不对？原则上总是天天固定一定分别时间跟天上的阿爸父说话，或者说跟我们主耶稣说话。我们真不知道，真的不敢讲。那到底那我们这么忙碌，这么多，他有没有在一个健康的生命的律里的问题是很大的，对不对？很严肃这个话。好，那继续我们往下如果信徒接受这个真理，他就要看见又来了，天天花时间读神的话，花时间祷告等候神，以得着他的同在。懂吗？主耶稣当然就在你里面，但是主耶稣在你里面是一回事，你在你主观的经历觉不觉得他的同在，完全是另一回事。对不对？爸妈天天在家，但是你根本不管他，不理他。他们在他们的房间，他们在他们厨房，你在你关的房间，在房间里打电脑。他们虽然在家，形同不在。妈妈说吃饭了，好了，吃饭了，赶快来吃饭，知道了，赶快来吃，马上了，赶快来吃饭，好了，不要再讲了。你看这个家有没有妈妈在？有，但是形同没有同在。对不对？好，虽然这个家有妈妈在，可是形同不在。你想，你的存在，你如果做了会健康吗？会正常？不会，对不对？好，我们继续往下所以我们需要天天花时间来做这些事。你得着花时间做这些事，不是一个宗教仪式，重点是为着得着他的同在。因为什么叫他的同在呢？他的同在不是一个抽象的情绪感，他的同在一定借着几件事。在他的同在，你如果真的经历到他的同在，就是他会说话，他会给你光照，他会给你感觉，会给你许多的引导，这叫他的同在，对不对呢？好，这个我们继续往下你得着他的同在和他所要显示的爱，这件事对于基督徒的属灵生活是何等的不可缺少。我没有时间全部读我再继续跳一段他说这个下面就说初信的，所以感谢主，我们这个今年应该还得救才1年吧，还是超过，还不到1年，哇，你真是让我们太得鼓励了而且太有福了。像我们这些姊妹，您也得救多久？3年，感谢主，无论如何都是你看我们姊妹开头就这样，这个带领在这些事上操练太好了好，初信的初信的人必须认识他自己并没有力量来维持自己属灵的生活，他需要又来了，天天，我们一起说一下好吧？天天，再一遍，天天初信的人必须认识
他自己并没有力量来维持自己属灵的生活，他需要天天借着和主耶稣的交通，接受从天上来的新恩典。你有没有享受恩典？有，但是我要问，有没有新恩典呢？恩典是不能冰冻的，恩典是不能保鲜的，懂吗？我弄一个保鲜膜包起来，放到冷冻库，没有这回事。恩典是你需要天天与主交通，而活活的遇见主，得着新恩典，对不对？好，从他他说然后下面说，重点，请你们下面就要注意听。但这个新恩典不是急急忙忙的祷告一下，或是敷衍了事的读上几节圣经就能得到的。弟兄姊妹，你绝对不要以为你会比穆安德烈老练，至少你的名字还没列到教会历史上。阿门。连穆安德烈都讲这话，你相信？那你能急急忙忙祷告一下，敷衍了事读几节圣经就能够得新恩典吗？我劝你不要相信，我劝你不要相信，最好不要相信。你相信了，对你没有益处；你不相信了，你就有机会蒙拯救。好吧？好，这个他必须又来了，花时间，然后他听你讲，安静的，然后慎重的进到神的面前。所以刚刚你们谁做见证，我忘了哈。这的确是这样。下次我希望真的要有时间来这个就说一点这个定时祷告到底要做什么？怎么？我知道大部分弟兄姊妹也说到定时祷告很难10分钟已经够难了还1个钟头，怎样？我到底要说什么？这个吧唧呱呱唧呱，我这在我感觉3句就讲完了我想这个不是要你呱呱一直说话，是要安静的进到神面前，懂吗？好，那然后呢？蛮感觉到自己的软弱和需要，对不对？我们今天我们中间这个属灵用语，大家都知道，什么时候说，哎呀，我真是蛮了不起，这就是表示属灵。哎，我真是人中的罪魁，就表示你多属灵，这是我们中间。但一表明这是流行用，因为当你在那里说我是人中罪魁的时候，我一点不觉得你在说的是伤人。当你在那里说我真是软弱的时候，我也不敢，我不是说我是保护你，对不对？好像不大让我觉得你真的这么软弱，因为等一下别人一说就说，怎么样，稍微吃一点，别人会，休假，你那天死没死？他们吧，对不对？不用老师。好，这个蛮感觉，我想怎么你能蛮感觉呢？因为你这样的活在神面前，神的光来，光一来，你的口就分开，光一来，你这个人就不了。没有人能跟神强辩，没有。你去从旧约读到新约，还没有一个人例外。神一出来，光一出来，马上倒在地上，马上倒在地上。那约伯吗？那跟4个人打嘛，对不对？那个辩论会比我们现在3个总统辩论还厉害，打击他。约伯那振振有词因为他的确有本钱去辩论，对不对？有随他这个条件，什么敬畏神、远离恶事，什么又怎样这人行事完全正直，敬畏神、远离恶事。各位在座说说看，谁这个4项都是男生？为人完全，那这光第一炮一打来我就已经死掉了，各位没有？正直完全，对不对？这2枪一打来，我自己已经去找坟地了。连埋葬都不给我自己去，然后敬畏神，远离恶事，对不对？约伯有资格辩论，但是他雄辩，滔滔雄辩到最后，神一出来，一句话都没有，全部倒下，和你在无悔尘土中懊悔，我厌恶自己了。因为我厌恶的是谁？厌恶的是这样一个正直、完全敬畏神、远离恶事的人。你会厌恶吗？弟兄们，假如今天我们稍微正直一点，我们马上到聚会中做见证。稍微今天完全一点，没有发脾气，我们马上主任就做见证。口字说归荣耀与神，其实肚子里就知道是不是？感谢赞美我，对不对？你看，但是约伯他一点怕跑了我，他说我在尘土无为中懊悔。好，所以这个好，我们继续往下。而等候神借着圣灵，在他心中更新他属天的亮光和生命，这样他一天之中在所遇到的一切试探上，才能盼望
蒙到基督大能的保守。我再跳一段啊，下面跳几行。许多神的儿女都盼望有一个更美的生活。弟兄姊妹，盼不盼望啊？希望你的生活更丑陋、更翻腾、我们都希望有一个更美的生活，对不对？所以我们拼命赚钱啊，努力存款啊，买一个大的房子啊，买一个好的车子。你错了。这个更美的生活，他说却少有人认识。又来了，天天在内室中。刚经理讲内室。我觉得，如果弟兄姊妹开头操练不好练，你觉得我真是需要一个合理的空间，那还真的需要，像你们年轻人啊，所以我建议，对不对？能够有一个时间，真的有一个独立的空间，这个对你是一个帮助。但慢慢老练，你就知道它不是一个空间问题，对不对？是我进到我的最深处。好，没有关系，天天在内室中却少有人认识你要过更美的生活。却少有人认识天天，我再说天天，所以你光一个引言讲了几次天天？天天在哪里呢？在内室中。给神时间。神真可怜啊，跟我们要时间。其实我们年日时间都是神给的。神在地上啪手指一撇，你明天就走。我想现在真的黄泉路上无老少。我可不是在下达危险啊，对不对？我们的生命气息都是神给的多大方，每一个人都是24小时，对不对？这个每一个人都是，对，都像现在人越来越长寿。但是我们每一天能给主多少时间呢？竟然我们会觉得没时间，神一直在等，你能不能给他一点时间？你能不能给他一点时间？你能不能给他一点时间？就这样。我们能不能给他一点时间？每天给1小时都不多神给我们多少时间啊？胜过我们所给他多少倍啊？对不对？连西西家这么糟糕的一个王，他快要死掉，那么自私的一个王，说神啊，你再给我15年，说了神就给了。但是那15年其实多要，还不如不要。对不对？你们如果知道他的历史。等到有一天的你来求神，说神给你多一点时间，那是很多的。我求了多少病人啊！我知道我看我们有什么有的病人快死掉了，我求你再多给我年龄。到那一天其实是很堕落，很可能，对不对？我们不要等那一天，还要求神给我们时间。事实上，大部分求神给他时间呢，后面至少我知道神不给，神在他公义，我不再给你。我给你有什么意思？多我几年干什么？比我更什么？对不对？我已经给你该给的，你没有珍惜。好，所以呢，要给神时间。我们一起说这4个字：要给神时间。我们给工作真是挥霍大方时间。我们给老板，我们给我们的朋友，一个朋友随便要我们去帮他做这个帮他做那，我们真是2肋插刀了。那朋友第2天就出卖了。你还在那里替他们，对不对？给儿女啊，给妻子，给这个给那，大方的给连病在床上都没力气，好赶快我给你。但弟兄们，我们能不能给神的时间？我给神时间来借着圣灵，换句话说，神要借着圣灵来在你身上做一点事，他需要时间嘛？对不对啊？来借着圣灵使他们的生活得着更新和圣洁的需要。我问你，我们马上要看出来几集。你在祭坛这里完了以后，到洗多盆，洗多盆就是要洗涤嘛，圣灵的更新。连肉身的你洗都需要时间。对不对？你今天一身臭汗，全身都是脏臭，你回到家里，你能不能进到这浴室里面，一桶水啪浇下来之后，擦干就出来，也可以，比没有好，连这个都没有。我跟你讲，你就是自己都受不了。但是在属灵的事上，你知道我们散放很多属灵的脏臭。比如说你口一张开始说话，那个肉体啊，谢弟兄好嘛，你比较属灵嘛，这个话本身都很对啊。跟另一种人，谢弟兄你真是属灵，感谢你。这不是话有问题，你看那个什么味道，惊死大家。不要说你这个说的人，连听的人回去
都要在洗头盆啊花好多时间洗耳朵。哎，帮忙！哎，关键有谁这样？你吃饭前洗手也要搓好几下啊，有的时候搓不够还拿肥皂再搓一下，对不对？像他们医生就知道，对不对？那搓得更久，对不对？好，那我们洗脸，每天早上洗脸，对不对？要不要花时间啊？洗嘴要不要花时间？然后回家洗澡要不要花时间？要不要？真的？要不要？对不对？那不洗又会怎样？你不会死嘛，对不对？但是不洗你会活得非常不舒畅，对不对？好，所以呢，我们需要给神时间，给神时间，让神能够这个说的，忘了说这个这个说的，借着圣灵使他们的生活得着更新和圣灵的需要，这就是喜活。好，但愿每一位服侍主的人都能帮助那些受他带领的人持守这个重要的真理。完对完好，再跳一段，再来啊！好，亲爱的弟兄们，请你们默想一下。我现在大家默想，也可以闭上眼睛听我讲，你默想。你们属灵生活软弱，当然包括姊妹啊。你们属灵生活的软弱的光景，不软弱，每会必到，每会啊必到，不是必每到必讲，对不对？这不是我刚才已经讲，祷告改。必到祷告，张刘你先。先给你德高望重，你先。休假你们是全天专业的，你先。主的恢复还会有天，真的有点休息。真的对不起，我这么讲，对不对？我们连主的恢复都是这样，那我问你，跟工会有什么不一样？对不对？那又何必需要主的？因为我们能讲，因为我们真理高。我看这些都对。我们到最后连基本跟主祷告都这么为难，还要推来推去，对不对？好，所以他说，你们属灵生活软弱的光景，最主要的原因是否因为每天缺少时间和神交流？对不对嘛？好，许多人必因单独，这里真重点，这叫定时祷告，你要单独的，啊，在神面前花时间祷告的缘故，就从它里面显出新的生命。人生为什么一定要必须单独？同伴都可以，大家一起来得了。但是你要知道，你若是没有单独的时间，你很难非常敞开的、彻底的认罪，对不对？比方说你跟妻子，或者妻子跟弟兄不愉快吵架，这个你不合适在聚会中嘛？你怎么认罪？说昨天我跟我的妻子就是吵架打起来，你这种祷告就污染了，对吧？或者我们里面常常存心意念有一些非常污秽的东西，这都不合适，也不方便，不容易在工作，也不需要，对不对啊？这些都需要。我告诉你，弟兄姊妹，我们里面的那个污秽、肮脏，远比我们外面所说出来的、犯出来的罪多不知道多少倍，脏不知道多少倍，对不对？那这些都需要我们个人单独的，单独的来这个说的，许多人必须单独在神面前花时间祷告。还有很多时候你要办交涉，我们年长了，对不对？前面我这个多年教会知道，我们都知道，早年我们常常说办交涉，对，你要跟主办交涉，就是你里面有一个关过不去，你怎么团体祷告？这不能团体祷告，这是你个人。